咦，我有鲸鱼啊！太险了，这脑袋给我拍的。什么玩意儿上船了？哥们儿，我3逼一会儿，下边有虎鲸撵我。那倒行，关键你得罪他了？没有啊，我这一生如履薄冰，我谁也不敢得罪呀。那他撵你干啥呀？你净拉的屁壳，那吃我呗。你要这么说的话，我就明白了。哎呦，我这么大呢！哥们儿，你往里靠靠，这玩意儿老猛了。我又没得罪他，快把我那点心交出来！我这么一瞅，跟前有3字头啊！那可不，得亏你这船在这儿啊，要你这船不在这儿，我就挂了。没事儿，你就在船上待着，我就不信他能蹦船上来。哥们儿，你心意我领了，关键我怕连累你呀。他又不是我，你连累我啥呀？你这嗑唠的没毛病，我下去瞅瞅怎么事儿。哎，回来，这不虎吗？这脑袋多少有点问题。哎呦，我哥们儿，下边不安全的，你千万别下去，我把它引开。哎，快回来！哥们儿，放心吧，我扛得住。注意！哎呀！哎呦，这把真的是废了。快把这海狮交出来！他没在船上，跑了。不可能，快让他下来！真没有。嘿嘿，得亏我跑得快。哥们儿，电话借我用用。我没电话，没电话你下闲鱼啊。最近身边的人都在用闲鱼 APP 卖闲置赚钱，双11快到了，我们赶紧把家里闲着的东西挂闲鱼，卖掉赚钱又可以买新的了。我在闲鱼1年时间已经卖了有3000块，真的太香了。哎，媳妇儿，往里点。上一边哪去？你不在家待着，然后骚动啥？你不到啊，我差点让虎鲸造了。造了好，省心。媳妇儿，关键我舍不得你。滚犊子！你给我下去！我不。烦人，贱嗖的。